欢迎回来，午间新闻。新闻一开始，马上带您来关心画家沙台风它的最新动态。这个台风在稍早的11点钟已经增强为一个强烈台风了。我们来看目前它最新一报的警报单。这个台风呢，它目前的位置是在鹅銮鼻东南东方700公里的位置，离我们台湾越来越近了。它持续呢朝着西北西转西的方向往我们来靠近，速度走的又比较快一些。早上8点的时候是14转21公里，现在已经来到16转21公里了。那么持续的往我们台湾在靠近，而且目前它持续的在增强涨胖当中。因为过去这段时间加上未来这段时间，这个台风它所处的海域都是有利于它发展的，也因此这个画家沙台风它目前的7级风暴风半径已经来到300公里，而且在接下来这段时间还会持续的增强涨胖。我们就从接下来的浅示路径图带您更清楚的了解这个台风它未来的走向会是如何。可以看到这个台风它目前持续的在往我们靠近当中，最快呢在今天的傍晚5点半左右，气象署就会发布画家沙台风它的陆上台风警报。以这个路线来看，它会持续的依照这个预估的话，会经过恒春以南，穿越巴士海峡，往港澳一带来靠近。那么最接近我们台湾的时间呢，就会落在礼拜一的中午左右。虽然大家知道这个台风它的中心是不会登陆我们台湾的，不过要注意的是，在礼拜一的中午左右，就是明天的中午左右呢，它的暴风圈会来到这个位，它的中心会来到这个位置，它的暴风圈就会触碰到台湾的陆地，包括高雄、台南、还有屏东以及台东等等的县市，都可能会被笼罩在暴风圈的范围之内。而这个台风它影响我们的时间会大概集中在礼拜一到礼拜二这2天，会是影响最剧烈、最明显的时刻。也因此预计要到礼拜二的时候呢，晚上才有机会解除海警以及陆上的台风警报。那么我们从接下来这张色调强化云图带您更清楚的来看到这个台风目前发展的情况。可以看到画家沙台风它现在的结构非常的扎实，而且可以看到中心已经开眼了，台风眼已经出现在这个位置。从环流结构上来看，它非常的完整，也因此为什么我们会提醒大家，虽然它的中心是不会登陆我们台湾，但是还是不容小觑的。主要就是因为它的环流结构非常的大，在靠近我们台湾的时候呢，还是会勾到我们南端的陆地。那么勾到南端陆地之外呢，因为整个逆时钟方向行进的关系，所以呢整个东半部都会是在迎风面，也因此从包括基隆北海岸一直到宜兰，还有花莲以及台东，包括到最南端的高雄、屏东南端的陆地呢，都要特别留意会有强风豪雨。那么整个暴风圈侵袭的几率最高的地方，就会是在恒春半岛，高达90%会受到暴风圈的侵袭。另外，包括台南有42%，高雄也有64%，而在屏东则是有56%。另外要留意的就是在离岛的兰屿这边也有高达83%的几率，因为整个台风经过的关系，都有可能会受到影响。那么这个台风因为它中心没有登陆，但是呢它的这个暴风圈我们刚才提到了，还是会够到我们台湾的陆地，但是受到中央山脉屏障作用的影响，整个降雨主要会集中在我们东半部，也就是台湾的东侧，还有恒春半岛以及高屏山区一带。雨会怎么下？我们从雨区预示图、雨区的这个趋势图带你来看哦。其实呢，在今天大家会觉得，说台风要来了，怎么好像没有什么感觉？没有错，今天其实受到台风影响的程度还非常的有限，一直要到傍晚之后、下午之后呢，才有可能会开始出现一些零星的降雨，主要会集中在基隆的北海岸，还有东半部的山区。那么到了礼拜一之后呢，刚才提过了，会是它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刻。可以看到整个东半部呢，包括以中央山脉为分界，整个东半部都是下到紫爆，甚至到了礼拜2到礼拜3的清晨这边，甚至是紫到发白的一个状况。要特别留意的就是呢，东半部还有基隆北海岸以及屏东和各地的山区都会出现局部大雨，甚至是豪雨的机会。另外要注意的是，在花东还有宜兰的山区，以及屏东山区和高雄的山区，甚至是要留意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一直要到礼拜3，也就是9月24号的白天，这个台风逐渐离开，进入到港澳一带往中国的方向移动之后，我们台湾才会逐渐远离它。不过要注意的是，花东地区的降雨还会持续，要特别留意。那么要提醒大家，就是这个台风虽然距离我们比较远，但是因为它的环流范围整个非常的大，加上结构相当的扎实，加上它的中心没有登陆我们台湾，也因此呢，并不会受到中央山脉的这个地形破坏，程度是相当有限的。也因此，虽然它会触碰到我们台湾的陆地暴风圈范围，但是呢，它减弱的程
程度是相当有限的，所以要特别留意，就是这个台风强烈台风之姿，在它最巅峰的状态侵袭我们台湾，要特别留意它所带来的强风豪雨对我们台湾所造成的影响。这是最新的台风动态。